1942年至1945年期间，大量的船只被用来将盟军战俘和平民送往日本本土以及各个占领区。由于日军并未按照要求在这些船上悬挂表明其战俘船身份的旗帜，因此在一次次的航行中不断发生着惨剧。1942年7月1日，运送1000多名澳大利亚战俘的蒙德维迪亚号，在从巴布亚新几内亚的拉包尔驶往中国海南的途中被击沉，无人生还。1944年9月18日，顺阳丸在苏门答腊外海被英国潜艇贸易风号击沉，5620人死亡。同年10月24日，从菲律宾马尼拉开往日本的阿里山丸遭到鱼雷攻击，船上近1800名战俘，仅生还9人。这是现在唯一能看到的一段关于地狱航船的影像资料。1944年9月，日本货轮乐阳丸将战俘从新加坡运往日本横滨，船上载有600多名英国战俘、700多名澳大利亚战俘和一些美国战俘。但这艘船在途中却因为没有明确国际标志而被美国鱼雷击中。这些已经在日本战俘营中被折磨了2年半的战俘们，现在又为保全性命在大海上挣扎。